阴沟鼻沉默了半晌。这个国家利益是最高利益，你不会连这也不懂吧？我懂的，我只是没准备好。傅明杰捏了捏鼻子，只可惜我在景天还有很多很多事情需要处理，暂时我还不能失去自由。阴沟鼻叹了口气，哎，我明白。你的底细我也查得很清楚，对普通人来说，这都是放不下的牵挂。这样，我会继续保留你加入公安局的权利，无论什么时候，只要你想通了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看样子是没戏了。傅明杰正准备沮丧地挂电话，阴沟鼻突然道：“这一次，你想要我帮的忙，我帮你。说吧，你想找谁？”傅明杰大喜，不管阴沟鼻是不是想笼络自己，这个忙只要帮了，自己都还是要成情的。景天解放军军事法庭的黄朗，我要知道他现在的地点。好，我一会儿给你回电话。不得不承认，国安部的办事效率是很高的，甚至没有五分钟，刘德恒的电话就打过来了。他十分钟前和人通过话，现在正在驱车前往南山宾馆，房间号是205。这效率啊，真是没得说啊！多谢。傅明杰正准备挂电话走人，阴沟鼻突然道：“等一等。”“还有什么事啊？”“有一件事儿，我必须要确认一下。你确定飙风集团的事情没有人为参与嫁祸的因素？”傅明杰一怔，看来泄密事件已经进入调查深挖阶段了，自己和刘晶晶的恩怨也必然曝光，公安部怀疑这件事与自己有关。但是，傅明杰冷笑一声：“怎么，你不会以为这件事儿是我嫁祸的吧？”阴沟鼻居然很自然地嗯了一声。在你打电话之前，我还在怀疑这件事儿，但是现在我的怀疑减轻了。这么小的一件事儿，如果你拥有这么强大的黑客能力，自己轻轻松松就办了，不会找我来帮忙。所以我认为，在技术上实现嫁祸是不现实的。不过，我还是要确认一下，从你口里听一遍，总好一点。傅明杰表示无语啊。但是你现在申请的官司，从技术角度上说，是完全可以实现设局杀害的。阴沟鼻嘿嘿一笑，不过，这件事情的真相和我们无关，我也不感兴趣。但有一点我必须告诉你，一旦你加入国安部，就算已经定罪判刑，我也可以让你自由。嘿，刘德恒所谓的自由，不过是以心灵的枷锁代替身体的枷锁罢了，这个道理我也明白。好了，我没有问题了。刘德恒淡淡道，为了表示我们国安部对你的欢迎，刚刚送了你一个小礼物。黄朗的车会在路上不断地遭遇红灯，而你的布加迪威航会一路绿灯，所以你一定能在他之前到达南山宾馆。希望我们将来会有合作的机会啊。这还真是一个好礼物啊。傅明杰很郑重地道，谢谢。这一点很重要，自己能够在黄朗之前到达预定地点，就有足够的时间安排一些事情。傅明杰没有犹豫，飞升而起，直扑下楼，上了布加迪威航，启动直奔南山宾。果然是一路绿灯啊，自己的布加迪威航所到之处，即便是刚刚变红的灯都会马上变绿，这种感觉实在是酣畅淋漓之极啊，感觉自己都能够在城市的道路上飙车了。不过十几分钟，傅明杰就到达了目的地了。他迅速将车子停在一条偏僻的小巷子里，再摸出帽子戴上，抢到南山宾馆大堂。很好，205隔壁的206正好空着。傅明杰立即用小青的身份证开了房间，上了电梯。虽然不知道自己争取了多少时间，眼下快一秒就是一秒。开宾馆门锁真没什么技术含量啊。只用了不到三分钟，傅明杰就装好了窃听器，关上门，退到了隔壁房间。刚刚打开收听设备，不到三分钟，就听见门响，黄朗的声音传了进来。姐姐。随后传来的是一个女人的声音。一定要在这里谈吗？咦，这个声音是唐柔？
郭明杰差一点将手里的耳筒掉在地上了。唐柔对自己说，让自己去阻止舒佳慧和王唐接触，自己却来约了黄老。原来那只是个对自己施的障眼法呀。唐柔心里也很清楚，真正的关键分明在黄老的身上。这一刻，傅明杰差一点就闯到隔壁去了。你在担心什么？你可是唐政委的亲女儿，难道我还敢对你如何不成？黄朗的话不止打消了唐柔的顾虑，也打消了傅明杰的顾虑。他说的不错，不管怎么样，唐柔可是景天一号权力人物的亲女儿，就算是再对他有想法也好，深知他底细的黄朗难道还敢用强占他便宜不成？切，就算用强，唐柔的身手自己还不清楚，只说他最爱的那临门一脚就不是一般男人能够承受的。傅明杰终于冷静了下来，现在他还真想知道唐柔究竟想使用什么法子和黄朗交涉。唐柔吸了口气，脚步声响起，果然进了房间。黄朗似乎是在开冰箱，拿了什么出来，打开盖子。既然是咱正经事儿，喝酒不好，喝饮料好了。唐柔嗯了一声，可以感受到他现在有些犹豫的心情。黄朗毕竟是一个他一向不假辞色的男人，这个时候需要收一收自己的脾气，做出礼貌的样子，的确是为难他了。唐柔似乎是和黄朗碰了碰瓶子，喝了一口。黄朗咂巴咂巴嘴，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唐柔沉默了片刻，黄朗嘿嘿一笑，嘿，其实你不说我也知道，你一定是想要高抬贵手，放过傅明杰，对不对？唐柔继续沉默，黄朗也停顿了片刻。其实，傅明杰这个人对我来说根本就是可有可无罢了，不知道放过他，我能有什么好处啊？谈好处，哼，谈好处可就是好事了，只要谈好处，就说明这件事还有商量的余地。100万。唐柔淡淡道，钱我带来了，只要傅明杰平安无事，这钱就是你的。傅明杰忍不住捏了捏鼻子，虽然不知道这钱唐柔是从哪里弄来的，但是这应该是他能弄到的极限了。真是该死的，你既然要替自己解决难题，为什么不找自己开口呢？真是的，心里又是感激又是恼火。黄朗顿了一顿，突然轻轻一笑，嘿，唐柔，你也知道我不缺钱。不用眼睛看，傅明杰就知道唐柔现在一定是好看的皱着眉毛。那你想要什么好处？黄朗避而不答。唐柔啊，你也知道这一直以来我是多么倾慕你，为什么就不能给我一个机会呢？唐柔打断了他的话，不好意思，这件事我现在不想谈，还是说正事儿。黄朗叹了口气，哎，果然还是不肯接受我吗？屋子里沉默了一久，黄朗终于再度开声，算了，就算我卖个人情给你，钱我收下，我只希望总有一天我为你所做的能感动你。这句话说出，连傅明杰对他的感官都大大不同了，心里忍不住还要赞叹两声，这个黄朗还真不是表面上看起来那么无稽的男人啊，总算还有点度量。唐柔似乎有些意外，如果是这样，那我还真是要承你个人情，谢谢。给你，密码是12345 6。嘿，为什么密码都和自己设定的一样啊？黄朗似乎是接了过去，祝我们合作愉快，干。唐柔终于松了口气，干，传来两人大口喝水的声音。哼，看起来唐柔似乎是把这件事给解决掉了，唐门的面子加上100万确实比自己管用啊。等会儿出去一定要……傅明杰还没有想完，就听到听筒里传来易拉罐掉在地上的声音，然后是唐柔的声音，我的头怎么有点晕？嗯，黄朗似乎还在继续喝水，半晌才咂巴咂巴嘴，嗯，应该有点晕吧，这饮料里面有东西。你，唐柔似乎想要大声，但声音却十分的虚弱。
你知道不知道，这还是我们第一次有机会单独相处呢。如果我放过了这次机会，恐怕要后悔一辈子了。黄朗似乎是在叹息啊。哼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对你负责的。不要，不要过来。唐柔的脚步有些沉重。我父亲可是景天正鬼，你敢这样做？我为什么不敢啊？黄朗好像并没有猴急，语速很平缓。我刚刚从王唐那里知道了一件事，就是你唐柔和舒佳慧大律师都有同一个心结，就是要将自己献出处子之身的那个男人当做自己一辈子的男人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成为你第一个男人，就算再恨我，你也会跟着我，不是吗？你在做梦。那种事怎么会可能发生？唐柔的声音真是越来越弱了。我会杀了你，我一定会杀了你。黄朗淡淡道：“哦，不会的。你一直以为我是个不学无术的纨绔子弟，却不明白我的厉害。哼，我今天不但要得到你，而且还有把握你什么也不敢说，什么也不敢做，因为明天上午就是傅明杰的审判之日。”傅明杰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弄得有些懵啊。任谁也想不到的事情，黄朗的胆子居然大到这个程度啊。这个房间有录像设备，这是我的专用房间。黄朗很得意啊，一会儿我会把我们之间发生的事情全部录下来，藏起来。啊，对了，一会儿办完事儿啊，你一定要对着录像镜头说我是自愿的，不然傅明杰就死定了。你放心，我黄朗说话算数，只要你乖乖的，我保证傅明杰屁事也没有，不然。真是小看了这个黄朗啊，他分明是一个对心理学十分有研究的家伙，看来能当上法官还真不是一点料子也没有的笨蛋呢。他这摆明就是在用自己的性命威胁唐柔啊，若是唐柔被他那什么以后真的对着镜头说了我是自愿的这种话，以后除了暗杀他，就真的没有办法对付他了。黄朗做这件事的时间拿捏的真他娘的到位呀。第一，事情一旦发生，也就意味着唐柔已经为了这件事付出了代价。既然已经付出了代价，唐柔为了顾及自己的安危，一定不会在明天之前动手报复。因为如果这个时候杀了黄朗，无疑是给自己的案子增添更多变数，自己就更难平安。为了自己，唐柔一定会忍过明天。第二，一天时间足够黄朗把录像带藏的谁也找不到。有了录像带做要挟，唐柔作为军政要员的嫡系，为了加速颜面，在没有拿到录像带之前，绝不敢把黄朗怎么样。第三，最可恨的是，明知道黄朗打的是什么算盘，唐柔现在除了接受，别无他途了。傅明杰甚至可以想象，唐柔为了自己，会真的在录像机前说出"我自愿"的话来。这个黄朗，哼，我还真是有点佩服你了。不过有一件事你是没有想到的，就是你不知道老子就在隔壁，而且正在监听。傅明杰心里似乎有一股气已经堵到了嗓子眼儿，但奇怪的是，在这种令人怒火中烧的时刻，他居然还能保持冷静。黄朗还在好整以暇的喋喋不休，充分说明此人是个喜欢卖弄嘴皮子的人。傅明杰已经听不下去了，唐柔一声也没有吭，似乎是已经准备接受这个结局了。靠！傅明杰打开门，来到黄朗的房门前，敲了敲门。里屋沉默了片刻。谁？客房服务，先生，这是酒店送您的礼物。既然黄朗是这里的常客，这就是一件很寻常的事情。黄朗果然不疑有他，嘿，还真客气，不用了，礼物先存着，我过一会儿自己去拿。我靠你大爷的婆婆的啊！本来是不想的，傅明杰飞起一脚就将门板踹开，连带后面的链子都给踹断了。黄朗的脸色突然间变得很难看，很惊恐，脚步不由自主的向窗户边上挪了过去。傅明杰，傅明杰捏了捏鼻子，没有说话。因为下一刻他已经柔身朝着黄朗扑了过去。这个
是一顿老拳，拳拳到肉的那一种。傅明杰出拳出得很痛快呀，一边打还一边在研究自己出的究竟是哪一路拳法。等他研究完的时候，黄朗已经口吐鲜血，皮开肉绽，几乎昏死过去了。不，不要，不要打死了。唐柔的声音很微弱。傅明杰微微一笑，摸了摸唐柔的头。放心，我有分寸。他是真的很有分寸啊，这么多拳，没有一拳是照脸打的，也没有伤及他的重要脏器，但是皮肉之苦是跑不掉的。黄朗现在只会说一句话，不要打了，不要打了。傅明杰蹲在他旁边淡淡道，摄像头在哪儿？靠了，难怪自己进来的时候没发觉啊，黄朗居然把微型摄像头装在自己身上。傅明杰取下拿在自己手里，摄像头对准黄朗的脸，来，对着镜头说，我收了标峰集团1000万的贿赂。黄朗诧异的抬起头，你怎么知道？嗯？傅明杰本意只是要他承认受贿，这样子也能瞎猫捉到死耗子？快说！黄朗不得已，只好怪怪的说了。傅明杰满意的收好，拍了拍他的脸。刚才你在房里说的话，我全都录音了，要证明你受贿，有的是证据。你知道你应该怎么做了吧？黄朗似乎完全失去了方才的冷静，一叠声的点头，是是，我知道知道。傅明杰心里一动，你方才做的真的是你自己想出来的？黄朗一脸的苦瓜笑，我怎么想得出来，这都是那个人告诉我的。那个人是什么人呢？黄朗的脸从小苦瓜迅速的变老，变成老苦瓜。他对我说，当你知道真相的时候，一定会猜到他是谁。靠，娘西皮的，跟老子玩智力游戏。老子不用脑子猜也猜得出，这种火中取栗看似大胆妄为的法子。人妈的，来得这么快吗？他还要我帮他带句话。黄狼使劲地揉了揉肚子，他说从现在开始会把你当成他的对手，希望你不要倒下得太快。没错了，娘的，给黄朗说这番话的这个人必是项霸冯无疑了。傅明杰突然之间觉得有冷汗流下来了。项霸冯将黄朗当成一颗试探自己的棋子来试自己的深浅，如果不是他反复说明这个法子的安全性，给黄朗10000个胆子他也做不出这种事来。这件事很歹毒啊，如果唐柔真的被黄朗被那什么了，项霸峰一定会在第一时间让自己知道，就算自己因此逃脱了牢狱之灾，这件事给自己的打击绝对比枪毙自己更难受。这个项霸峰不只是想从生理上打击自己，还要从心理上摧毁自己啊，居然毫不犹豫地把脑子动到了景天政委的亲闺女身上。这充分证明两件事啊，一件事，项霸峰是行事多么霸道的人，第二件，项霸峰压根就不在意和整个景天军区作对。而就在自己明白过来这一点的时候，心里冒出的居然不是愤怒，是恐惧啊。项霸峰这样做就是要给自己一个下马威，今天要不是自己运气好，恰巧想到要来找黄朗，恐怕这件事就无可挽回了。傅明杰的冷汗从涓涓细流变成了瀑布了。黄朗突然道，我保证，我保证，我也一定不会判你刑。他说得很清楚，这件事情的结果他并没有要求的，现在我的把柄也落在你们手上了，我保证。一脚。唐柔很挣扎，那个表情傅明杰一眼就明白了，这一脚如果唐柔能动一定会踢的。目标一定是黄朗的两腿之间了。黄朗的五官从西红柿变成了南瓜瓤了，扭曲的不成人形，汗水已经把全身的衣服都打湿了，铜的嘴里完全发不出声音了。唐柔感激地看了傅明杰一眼，舒了口气，用的什么药，怎么解？黄朗拼命地咬住牙齿，从牙齿缝里往外蹦啊，我
我真不知道，他说只要两个小时就没事了。